者黄中山台中报道，逢甲商圈福上巷自来水管老旧，经常传出爆管意外，附近常常无预警停水，民众怨声载道。不料今天再传自来水管爆管，大量自来水溢满路面。市议员陈淑华要求自来水公司尽快撤换老旧自来水管线，终结爆管的老毛病。陈淑华指出，福上巷位处西屯区逢甲商圈自来水管线非常老旧，没多久时间就发生了非常多次自来水管爆管，尤其今年六月福上巷就发生三次水管爆管，也让福上巷在一个月内停了三次水。当地不时爆管，无预警停水，封路抢修，让居民非常不满。今天福上巷福兴路口又传出自来水管爆管，大量自来水溢满路面。陈淑华、丰福里长张文平接获民众反映，立刻赶赴现场关心。陈淑华认为，要彻底解决自来水管爆管的问题，就是紧速汰换老旧自来水管线。陈淑华表示，积极协调水公司汰换自来水水管，水公司将在月中进场施工，但仍对防爆有所阴影，因为台湾自来水管线漏水率高达 16%， 严重偏高，水公司必须尽快全面汰换老旧水管，政府千万不要在电力供应引爆民怨后，又因自来水问题引发民怨。张文平及福上巷居民表示，他们要的很简单，就是要稳定的自来水，不要经常就来一次爆管水淹，无预警停水，封路抢修，影响黎明生活及电加营业。自来水公司强调，该公司获报后立马派员进行抢修，并在本月汰换部分路段的老旧自来水的水管。